从今年6月份开始，黑龙江哈尔滨市的法轮功学员池桂霞、池桂敏遭到国保警察24小时监视。家属表示，警察向两姐妹的住所喷有毒的气体污染自来水，还疑似释放声波，对他们进行脑控。 哈尔滨市国保警察对法轮功学员池桂霞和池桂敏的跟踪、监视及监听已经持续了半年。他们的妹妹池桂琴表示，这不是一般的监视。他们分别就是住在哈尔滨市南岗区，就两个小区里面。但从今年的6月份开始呢？ 突然间呢，他两家呢分别有十几个人，24小时他们换班的来监控他们，他们走到哪儿监控到哪儿，然后不停地给他们照相，而且呢，他们往他们家里头就打一种就是像枪一样啪啪那种声音哈，往他家楼上呢打。后来姐妹俩搬到一起住，到今年8月，警察全天24小时用一个像烟筒一样的管子对着他们的窗户释放不明气体。 还有人在楼道里撒不明粉末，自来水也被污染。后来他们就发现呢，家里边啊，一打开自来水龙头的时候，就有一种香味儿，就跟以前就不一样了。然后从他那个排烟罩里啊，就经常也是散发出来各种就是比方烧焦皮的味道啊，或者这种各种香味儿啊。不久呢，他们身体呢就出现了问题，胸闷、恶心，然后呢喘不来气儿。我呢？ 在洗澡的时候发现这个水流下来之后，感觉有一里边有油星和平常的不一样，他们就留意了，就去找人化验，就是发现他这个1公升水里边有475毫克的动植物油，这已经超过正常生活污水三级标准20多倍了。一般的化验单位拒绝给池桂霞姐妹化验水质。 姐妹俩私下找人帮忙化验，才得知饮用水被污染。两人购买的瓶装饮料水也在外出时被人进入家中蓄意污染。池桂琴说，在楼下监控的警察每天还释放一种声波，楼下还有人专门记录，两姐妹身体都出现异常。 其中，池桂霞呢，就感觉就是耳朵里的不停的传来那种咔咔那种声音，就像调频那种声音，24小时不停的。但池桂敏呢，就是耳边呢，就是不停的放那种邪党的那种歌，就是什么男女班呢，24小时，她根本不能睡觉。被监控中的姐姐曾经写字条告诉池桂琴这个情况，但她当时以为可能是幻听，直到一个同事告诉她有一种叫脑控的迫害手段，她才警觉。 脑控是指用电磁辐射或其他科学技术远程控制受害者的大脑神经和意识，这种技术的真实性一直存在争议。但中国曾有73名脑控受害者代表在2017年5月8号到10号集体到北京上访，向最高检察院、信访局、公安部等机关集体报案。 反脑控组织代表钟先生今年9月表示，2022年曾有报道披露，实名举报的脑控受害者已有40多万。 钟先生还表示，他从2016年开始和全国的脑控受害者在24个省举办了各省政府、省公安厅、省国家安全厅的集体报案。2017年至今举办了6次全国报案，但目前为止，当局都在推诿拖延，对受害事实并不重视。很多受害者被政府当作精神病关押及打压，他本人也被强制关进精神病院迫害。 池桂霞姐妹也曾到当地派出所报案，但派出所拒绝立案。所长声称，很了解他们姐妹，并在没有调查的情况下就声称他们是精神病。池桂琴认为，国保警察是在姐姐身上做脑控实验。他下这么大力度，本钱去做这个，第一，他不抓你，他也不想怎么样，你去跟他对话，他就跑。那原因是什么？我想他更多的是做一种实验，因为他看不见摸不着，他就让你没有这种证据。 池桂琴呼吁更多的人关注脑控的迫害手段，也关注对法轮功学员的迫害。他表示，中共可能正在用这种手段迫害着更广泛的人群，只是还不为人知。